你那算什么？我跟他住一个屋，你知道吗？他天天晚上那打呼噜像地震一样啊！我从这边滚到这边，这边滚到这边，我脑仁肌都给我震碎2副了。我觉得换房间也行，但关键的东西咱得自己搬呢。我回来了，你们都在。呵呵，哎，这不免费壮劳力回来吗？他是壮，关键是他能帮我搬吗？动脑筋想想办法。大兵啊，大兵啊，最近功夫练怎么样了？好去了，我最近练了一条铁砂掌，嚓。我觉得你这身功夫窝在这儿白瞎了，你怎么不去当个特种兵呢？好主意呀，小宁，我就是想当特种兵。既然想当特种兵，哎呀不行，特种兵那得吃苦，你肯定受不了。我没问题呀，我特别能吃苦啊，但是要当特种兵的话，咱得训练训练呢。只要你想当特种兵，明天咱们就开始训练。验字儿。队长，上去，阿力，到。 오빤 강남 스타일. 강남 스타일. 哎呀，停！阿力，你这整什么音乐？太嗨了！谁告诉你啊？我们是训练特种兵的，还是训练起义兵的啊？教练营今天就正式开始训练。今天训练的项目是步骤训练。从现在开始，你要听从阿力跟子东的指挥，把训练所用的道具转移到指定地点。有没有信心完成任务？有，保证完成任务。预备，开始！大兵，阿丽，能不能把我这脖子上这东西挂别的地方啊？至不至于啊，不就点吃的吗？太歇咧了啊！不是，大兵，敌人马上就要来了，赶紧快！哎呀，我这脖子上挂这玩意儿就感觉像落枕了似的呢。对向你射击！你现在放弃姿态！啊，哎，哎，现在就不像落枕了，哎，现在是感觉好点了哈。特别像罗锅。你可拉倒，别拿我开涮了。好，快向目标前进！有，快！敌人在后面，我在你后边，拿手榴弹，这要炸你屁股呢！快溜达！李亮，上去！恭喜你圆满的完成了本次任务。感谢教官对我的褒奖。为了奖励你这次出色的完成任务，特意给你准备了一个新的任务，请问教官，什么新的任务？去把阿丽的单衣柜扛过来。大兵，你要振作呀，大兵！起步，走！1、2、1，1、2、1，1、2、1，立定。报告教官，请问我身上这是什么玩意儿了？这叫吉利服啊！电影没看过吗？狙击手全穿这个，穿上以后就隐身了，谁看不着你？看不着你，看不着你。我怎么闻着我这吉利服有股拖布味儿的？对呀，这是为了贴近实战，特意为你做的效果。别墨迹了，赶快执行任务。好，匍匐前进。好，顺着阿丽的指引，他喷哪儿你就走哪儿。对，匍匐。这里，哎，后边没擦干净，回。这里，手枪掉了，你给我回去拿。啊，回去拿。我怎么感觉你们像来傻小子似的呢？指挥所现在有危急紧急任务，快返回指挥所！这边，快来！报告教官，报告教官，不能再爬了。摩擦生热，我感觉我前胸已经成烤胸脯了。这肉可真香啊！这大病药一来就钱得光了。
是啊，他这一口一盆呐，咱得想想办法。哎，要不咱给他来个抗饥饿训练吧？好主意。哎呀，今天我们改善伙食啊！哎呀，那好好补一补了。立正，教官，大兵，鉴于你这个阶段出色的表现，训练营给你庆祝一下。好，训练营太好了。大兵，由于你这阶段出色的完成了任务，训练营决定对你提前进行抗饥饿训练，准备好没有？准备好了。好，你饿着，等等。向右转，起步走。来，站这边。这儿，现在你在一个孤岛上，有你一名队员等待队友来的救援。好，蹲下，蹲下。这儿，这个手。好。呀，大兵，怎么样了？阿丽，我一个人在孤岛上守了很长时间，我饿。别管他，咱走。还吃肉啊？报告教官，我有一个问题，这几天训练科目全都跟家务有关，我已经把阿丽和子东的东西都包完了，请问什么时候才有特种兵的训练？立正。好，大兵，恭喜你，你马上就要实现自己的军旅梦了。训练营为了奖励你，特意给你准备了一面旗子。教官，我有一个问题，为什么我们的旗是绿色的？我们是绿巨人部队的吗？大兵，你怎么了？这旗是鲜红的呀！大兵，到，我这个地位旗是什么颜色的？你这玩意儿天天用，是银色的。你怎么了，大兵？这是黑色的，你怎么了？大兵，到，基于你对颜色的辨别能力，你基本上已经告别特种兵了。你现在想找别的活干吧？大兵，你干啥去？我喝点汤去。汤给我喝完了。